开工大吉，祝各位粉丝们发财开心哦！咱们第一个视频来一点不一样的挑战，用潮汕话去市场调鸡，但是必须找一个潮汕有缘人。这个阿伯呢，他就是潮汕人，咱们用潮汕话去跟他沟通。阿伯，14PM 鸡牛辣有不？有。你都刚好改货嘿。拿个布我看一下，看看你标准怎么样？可以的。可以的是吧？川光是不是？好。这个成色确实很好啊，能达到一个99星的标准啊。这么是港汉了吧？看一下，这个屏幕也是很小呀。手機看了下細部門的並且以前忘記情況下，你看也色地拍佢甜痛嘅，然後關於本機看到有假片是都彈窗無，然後如果冇啲話吼，就部門到色嘅手機啊衝無，佢色衝無時候世界夾一件色清楚，部門到只好口罩，因為手機最貴嘅就是這個片差唔多腦殘嘅，再檢測有冇硬撐無，再來睇嘅民用也是很少動搖即保護下。好，部門隊，那個動搖部分已經測好啊，直接機器咱就好口罩，門外別看到垃圾，打掉三位，我交這啲是挑戰，用掉三位打。我太子。啊，咪今日好古不打掉三位，你去打我的手係搞背哦。爸爸，你講佢直接咩？白裝管哈，這裝你微信管哈，佢直接咩啊？行李袋一段啊，这种行李袋它，拜拜。好，你们感觉潮汕话听得习惯吗？虽然说有点潮普汉，但是你们要是喜欢，下次可以继续拍哦。